想必大家都了解，最近关于日本的新闻报道一直不断，不仅仅是因为日本的经常出现自然灾害的原因，近日的一个消息完全是轰动了国际社会以及联合国。据了解，此消息一出，就连经常包庇日本的美国都看不下去了。援引日本媒体社会透露，最近在日本的广岛出现大规模的游行示威，主要目的要求安倍政府能够遵循民众意愿加入竞合条约内。此前广岛市长公开表示，对于深受核影响的广岛民众已经知道核危害，希望日本能够加入竞合条约，这将是给民众造福。然而安倍竟然大言不惭表示，倘若日本一旦加入该合约，日本的军事力量将会大范围的削减，军事力量不能够提升，无疑是给民众带来灾难，并表示趁日本将坚决不会加入该条约。对于这一点，日本无疑是想要研制核武器的节奏。对此，美国总统特朗普也看不下去了，喊话日本，倘若日本一意孤行，不遵循美国原则办事的话，那么必然将会受到美国的军事打击，甚至让日本彻底消失在地球上。而联合国也发出宣言，希望日本能够三思而后行，不要惹火上身。对于这个决定是万万不可能的，